新世界、新革命，昭昭天命在赛博。它对我重要的是，它是一个新世界。这新世界是我构建的。比特币很牛逼，然后赛博空间很牛逼。革命要有枪有炮，要有钱袋子，要有枪杆子。对，那密码学就是枪杆子，比特币就是钱袋子，赛博空间就是革命的土壤。我们通过我的关系知道了怎么进福岛核电站，你不放我们进去，后果自负。我说那你要多少钱？他说哎，谈钱伤感情，给比特币吧。这是我第一个 real world use case of Bitcoin。堂美国前总统都已经混到要找我们的开源方案了。你要有这个 moment， 你会发现说哪里不对，你要改。这个势力跟这个思想积攒到足够的时间的时候，它会原地凭空拔起了一家1万亿美元的公司，或者1万亿美元的一个协议。要活着，另外你要坚信革命会发生。大家好，我是 Bill， 欢迎来到 Build It Up。我们是全球首个连接东方与西方、科技与人文、人工智能与 Web3 的跨界沟通平台。点击订阅，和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对话。苏季是 Web3 领域极具影响力的创业者、思想者和布道者。最著名的身份是 Mask Network 的创始人和 CEO。他一直关注去中心化、隐私保护、数字主权等议题，被认为是推动 Web3 社交和 SocialFi 赛道的重要人物。苏季你好，欢迎来到迪拜，欢迎加入我们的 Podcast。我第一次来这个房间，特别酷。我一直以为是 AI 生成。谢谢。其实你在整个币圈已经是非常有名了，但是大家呢对你的认识可能都是属于千人千面的。对觉得你是女装大佬，知道你是这个反996对吧？然后包括这个大学辍学，然后还去过辅导。那最后你会怎么样去定义你自己呢？我觉得我就是密码朋克移民啊，一老一少啊。OK， 我们一个一个来啊。这个密码朋克啊，这怎么理解？这是你骨子里面的这个反叛是吗？这是密码朋克是有本书的，当然它这个概念不新啊，就是已经30年了。突然想一下，今年已经25年了，它是 from 90几年对吧？已经30年了。最早很多第一代的我们叫做加密嬉皮。或者说赛博嬉皮吧，它都已经没有什么固定的组织形式，它有一个叫做 Cypherpunk Maillist， 密码朋克邮件组。那么中本聪就是这个邮件组的一个成员。其他著名成员，不管是实名的还是匿名的，有很多啊，什么阿桑奇，包括那个 Snowden， 他是应该一直在匿名的，因为他当时还在 CIA 上班嘛，他是一个工作所需，然后包括很多人受这个影响，比如说King.com 就是 Mega Upload 这个网盘，匿名网盘，当然他现在也不干活了，但那个时候他们都是年轻人。你想那个时候 Julia Assange 16岁，因为在澳大利亚进行白客活动，白帽子就被抓过，对，所以那时候都是年轻人。那个时候可能中本聪是个老人，对，我们都怀疑他的年龄嘛，那么他可能是那个里面的一个老人。但是是一个90年代就开始的一个运动。这个运动的核心是什么？它不是简单的反政府。对，就像我们认为说左派运动的核心，你不能简单的用社会主义来概括，它有非常多的衍生，它有非常多的政治诉求。那密码朋克或者说 Cypherpunk， 它最终其实衍生出了2个大的宣言。一个叫做 Cypherpunk Manifesto， 对吧？密码朋克宣言，这个网上也都有，就讲说我们是密码武器的这个捍卫者。这个宣言塑造了一个革命军的形象，对，革命先锋队的形象。那我们都是中国长大的，中国受过教育的，就是知道什么叫做革命先锋队。革命先锋队这个词，当然在欧美语境里面会很少提啊。但是当你把这个形象塑造出来之后，你就立马知道他的诉求是什么。他诉求是很宏大的东西，但是这个是比较个体化的一个宣言，叫密码朋克宣言。那么后面呢，同一时段嘛，在95、96年又有另外一个宣言，叫做赛博空间独立宣言，Declaration of Independence of Cyberspace。这个的诉求是什么？这个诉求就是独立啊，主权个体的独立，并不是主权个体。就他们是一个互为表里的一个因果的事情。我看其实很多年轻的政治科学家会去讲
但是我看好像行业里面几乎没有人讲。它的英文也很直接嘛，一个叫做 Cyberpunk Manifesto， 对，一个叫做 A Declaration of Independence of the Cyberspace。如果我们去看这个英文的语境的话，它一个就是在模仿其他的 manifesto， 对吧？一个在模仿美国的独立宣言。赛博空间独立宣言就很直接嘛，第一句话啊，工业世界的政府们，你们这些令人生厌的铁血巨人。最后说的是，在我们这个聚集的空间里面，你们没有主权啊。May we create a civilization of mind 啊，way better than your governments ever created before， 就是一个很直接的一个政治宣言了。那用简体中文就是怎么做一句话的介绍呢？简体中文啊，就是新世界、新革命，昭昭天命在赛博。对，那赛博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可以用数字化的武器去创造一个新世界。是啊，这句话很多人可能第一反应是哇，还挺酷，对吧？很有意思。但是新世界、新革命、昭昭天命在赛博，它都是每一段词都是有历史典故的。因为我们一般讲新世界，讲的是美利坚大陆嘛，对，就过去300年叫 New World， 对吧？对，是因为 Old World 就是世界岛嘛，那这个就是中国、印度、欧洲，包括中东，就所有的世界历史的人类群星闪耀时都发生在这个世界岛上。新大陆就不知道怎么回事，就可能就冒出来一些人，冒出来这个 Franklin， 冒出来这个华盛顿，所以新大陆。但是新大陆它带来了一场新革命。我们不能说美国是第一个共和国，共和国很多，但是它最终这个革命是200年余违。对，你是今天看这个这个1718年宪法的余威还没有结束。那么今天的新大陆新世界不在物理空间上，而在互联网上，也不是单个的一个网站或者一个系统，而是一个整体互联网的总和，整体数字世界总和。就像我们不能把美国的13州分开了而言，我们要讲整个北美的新大陆一样的整个网络空间 Cyber World。然后呢，新革命刚刚讲了，就是我们就是一老一少，对吧？因为你是 Manifesto 的非常早的 OG 了，对吧？对，相当于说你不是说是加入 Crypto， 而是你从 Web1、Web2 你就信这个东西了。我是第一次碰电脑是什么时候？是幼儿园吧？因为我家里很多是从事 IT 的啊。那个时候其实你要知道在中国或者在亚洲国家，其实 IT 是被政府垄断的。然后当时我记得邓小平来南方南巡，就说计算机要从娃娃抓起。就是我是那个时代被看作说哇你很会这个，就去机房给你穿鞋套，老师还要给你打卡。但是我跟很多走那条路线的人不一样，很多人都变成了计算机教授，很多人变成了这个著名的这个程序员。对，我觉得说他对我重要的是它是一个新世界这新世界是我构建的。但是我后来的10年就是20年就一直在失望，就是我从接触到计算机的时候大概是4岁5岁，直到这个18岁，中间10几年都在失望。因为那都是Web1、Web2 统治的时候。对，因为我觉得革命的火种要熄灭了。因为这里面出现的企业还比以前工业化的时候更大，更可怕。对。那直到我看到这些宣言，然后看到这个宣言里面有这个邮件组，我就去看他们在干嘛。看到说有这个中本聪那个时候其实已经有中文的白皮书了，这个吴继涵老师翻译的，对吧？吴老板翻译的，然后中文的也很牛逼，这个比特币很牛逼，然后赛博空间很牛逼。那我一直看作说革命要有枪有炮，要有钱，要有钱袋子，要有枪杆子。对，那密码学就是枪杆子，比特币就是钱袋子，赛博空间就是革命的土壤。是。那你创业的这个 Musk Network 当时你会赋予它什么样的愿景？我们就是这个中宣部加统战部啊。对，为什么这么说？因为一直以来就是很多革命者，因为我原来还是记者。对，我不能说记者吧，我觉得新闻工作者嘛。这个追求真相的媒体工作者。我是在日本留学的时候，在日本、在中国、在美国，都有跟各种媒体合作过。因为我当时还未成年对，就他 legally 不能让我干什么。我是18、19岁左右，跟很多媒体合作过，在中国是财新合作过，然后日本的话是有各种各样的，
包括那个后面朝日新闻 Asahi News， 美国是被采访对象比较多，就华尔街日报啊什么，都经常找我聊一些事情。所以你觉得 Musk 在这个过程中是你自己希望主导这个 narrative 的放大，是这个行业里面的一个宣传的工具？对，但是其实宣传口是有极大的政治倾向的。就是采访我的时候说，我们都同行，配合一下，你就说那个谁不好，也就是因为我们认识啊，才会这么配合你。但其实真的，你劈开这些新闻的巨型机构的面纱，你会发现你暗流汹涌的全是政治现金啊，这些东西，全是他有自己的这个关系。那我天生就不喜欢，对吧？因为我觉得赛博革命已经一老一少了，然后我来新闻行业又给我搞这一套，我就说滚吧，这个然后我就自己做了一套大的选题。当时我是带着选题去找，就福岛核电站这个选题。对，就是我19岁，对，我们通过我的关系知道了怎么进福岛核电站，当然不是那个机器里面，是外面，是这个叫日本政府的归还困难区域然后当时我也就带着一堆小朋友们，对，3-4个人，然后申请那个政府的牌照然后其实我日语也没有那么好了，我就乱写然后包括怎么雇人打电话吓唬政府的人，我说你不放我们进去，后果自负。对，然后怎么要请保镖要不要穿这个防护服，要不要带武器。最后我拿了这个选题是给了蔡兴，那因为日本媒体不想接，觉得这个选题很敏感，到时候别人背锅然后我又不想给政府背景太重的媒体，所以就给了蔡兴。我就做了这个选题。这个选题中间有一些人涉及到钱的就是因为他告诉你一些事情，或者他说我指点你一下这个事儿怎么申请。我说那你要多少钱？他说哎，这个谈钱伤感情，给比特币吧。对，这是我第一个 real world use case of Bitcoin， 我记得很清楚，是2016年。对，然后那个比特币还是我在 Coinbase 买的。对，因为那时候我是美国税务之民，$400一个然后那个中间有些人需要疏通一下关系，我就给了几个比特币。这个是我第一次使用比特币，但是我在那个事情上达成了我的目的，就是达成了揭露了一些事情的目的。我发现你的这个职业生涯好像一直会在这个就是形而上和形而下的这个商业化之间会有一个平衡呢，就是你会去做辅导，但同时你自己这个做 Mask 和发币也很成功，现在也在做收购就在这个过程中的话，这个就是你的这个商业上的很多的这些布局，最后是怎么样为你形而上的这个理想去做这个服务的呀？形而上不赚钱啊，形而上不光不赚钱，还烧钱。对，就是很简单嘛，因为那个当时我做辅导那件事情的时候是没有什么前置资金的，都是我自己出钱。那你随便换一个记者，第一他不够年轻，他不会再冲锋了。第二就是当你遇到一个奇怪的日本人跟你说我给你把那个搞定，对吧？你给我2个比特币，那第一反应就骗子吧，就不给了嘛。对，我这个时候就会觉得说，我当然不喜欢你们这一套但是我能够理解中国人讲这句话叫和光同尘。对，和其光同其尘。对，我不想跟你们玩，但是 OK good， 我可以为了达成我的目的做这个事情。对，那到今天为止，其实我说实话，就大部分的这个ERC20代币都是空气，对吧？我们都知道，我们也投了很多，被骗了很多。投了多少项目？应该有上百吧？是我包括我个人的话是上百，个人可能就是1-2万支持一下。那现在是不是感觉对 VC 这个事情也很疲劳了？也很疲劳，但是我也知道我的目的是什么嘛。对于 LP 来说，目的是尽量让他们赚钱。对，如果他们这个周期赚钱有难度，至少要大家很开心。那对我来说就是寻找我们的生态，寻找生态里面的合作伙伴。同时最后如果能找到真的革命火种，那就太好了因为这种人不是说是万里挑一，是千万挑一。所以我很早就意识到说 OK， 我得想办法有这个独立自主权跟这个财务能力 which means 你就不能打工。对， which means 你也不能上学因为上学了之后你就被你的这个所在国家的教育部跟他的签证政策牵着走了，对吧？说这个你要读个 master 你要申请绿卡，你要去哪里我不是很 care 这些东西
所以我就很快的就说就不搞了，就直接走了，不读了。对，所以后来你创立了这个 Mask，然后现在又在做很多的这个收购。对，就是再往后2-3年的话，你希望就是把整个 Mask 的生态，包括你收购的这个团队，就是做成一个什么样的一个 ecosystem？就我们希望成为赛博空间，就这个独立的赛博空间的腾讯或软银。因为过去大家都是反过来看的。什么叫反过来看？就是先有日本这样的一个在上世纪达到 GDP No.2 的国家，对吧？然后这个时候有了孙正义，有了软银，他获得了日本上升的红利，变成了全球最大的这个电信通讯跟投资集团。那先有中国改革开放之后的红利，再有了这个波尼玛创业，也是问家里借了6台计算机创业，最后成为了腾讯。但是我是反过来看的，我说如果我们要一起建设这个赛博新世界，甚至说它以后成为一个国家，成为网络国家的话，我能不能跟着它一起成长？就是我来去一起推动它的这个红利。那你这就是东印度公司的这个逻辑，因为东印度公司跟它的这个帝国是一起成长的嘛。对，他带着他帝国的治理权嘛。那很早的时候也有一些朋友一起拉我做链啊，做 DeFi 啊，那我个人也有投他们，也都回报 OK。但是我觉得说 OK 这个东西不是我擅长的，也不是我感兴趣的。另外就是我在历史上很难想象说这个一个银行家参与建国，这个其实很少见的例子。但是你会发现一个在笔杆子上能做出很大震撼的人，其实他能代表了他能影响了千军万马的这个力量。所以我就想说为什么没有人做？于是我就一直在做这个传媒跟社交，去中心化的传媒跟社交。是，对，然后在这个过程中，就是你不但自己建，你也会去做一些收购。对，然后我知道你最近也孵化还是收购这个 Firefly， 对吧？就对于这一块一揽子的这个计划会是什么样的？这个是也是一个就是说你刚刚也提到嘛，也提到说我们又要上又要下嘛，这很诚实的说的话，就说当你组织结构庞大了之后，你做了很多并购之后，你的团队就没有什么动力了。哇，就又来了一个，又收购了一个，我们把它装在一起，它的整个效率在下降。需要给它一个新的 incentive， 给它新的激励机制跟管理模式，让它去有动力。这就跟很多大公司为什么会做 spin off 上市一样，京东也做，对吧？然后阿里之前也想做，腾讯就更不要说了，软银就更不要说了，一大堆这样的 spin off。那从商业上来说，很直接的说，好 ，OK， 我们有这么多的优质资产，我们基本上收购了，市面上我认为有价值的所有社交跟传媒类的这个重要的组件。如果没有投就收购，如果收购不了就跟他谈换股，都已经全部打通了。那我们把它装到一个新的，以 Firefly 这个新的应用，就是一个all in one 的一个可以所有的场景都用的很爽的一个社交应用。这个名字是怎么起的？这名字就是萤火虫嘛，没有什么别的意思。因为这个 Mask 的政治意义已经太浓了。Mask 这个名字当时是什么意思呢？一个意思就是它是面具口罩嘛，对吧？那另外一个意思是V for Vendetta，那个叫 V 字仇杀队，他们也有面具，他有面具，对。然后他有一句原台词，Beneath this mask is not a man, beneath the mask is a thinking， 子弹是杀不死思想的，然后这个政治寓意已经很浓厚了。然后另外呢，我们那个 logo 是个蓝色的笑脸嘛，那为什么是这个蓝色的形象？因为这是另外一部影视作品，叫做《攻壳机动队》，Ghost in the Shell。它有动画版、漫画版、电影版。电影版就是斯嘉丽·约翰逊，但那个拍的没有那么好。电影版的这故事再往后有一个重要的 chapter， 有个重要的故事叫做 The Laughing Man。笑面人一方面是借用了 Victor Hugo 的那个雨果的那本书，另外一方面，这个在这部作品里面，笑面人他们认为说是史上第一个 cyber terrorist， 但是他不是真正意义上的恐怖分子。他是要实现他政治诉求，对，所以这是他是革命军。这个 logo 是 Ghost in the Shell 攻壳机动队里面的一个革命反派力量的一个形象。知道的人就会说你这个太明显 ，too obvious， 对，不适合作为 consumer brand。
consumer brand 就简单一点，什么 WeChat、TikTok， 对吧？就不要搞这么苦大仇深。我说 OK good， 所以 Firefly 就是完全是一个 consumer brand， 对，就面向消费者，面向用户，我们装了很多优质的资产、优质的产品，我们会把它 spin off， 这是一个 spin off。那未来我们会持续的做投资并购整合，然后可能也会进行 MBO， 就比如说，这个项目很棒，但是他跟他的投资人跟社区有冲突，我帮他解决，我帮他注资，让他去单独的，就是做一个 spin off， 做一个新的 token。我们从这个商业来说啊，就越来越像传统股票市场，大量的整合并购 MBO、LBO， 然后我们只是做那个在这个传媒领域相对大一点的这个 holding company， 我们去把它做好。那从更高的维度上来说啊，就是因为你没有办法保证哲人王是对的。默多克做很多早期收购的时候，他也是一个赤子之心，对吧？因为他家里是2代3代报人，你说他没有对事实的尊重，我觉得是不客观的。但是到他今天这一步之后，他就是一个巨人，对吧？一个是令人生厌的铁血巨人。我肯定会在这个事情上做很多年，对，我怎么样保证着他后面的传承有序，或者说他能不能有内生的力量去改变这个组织，所有组织会腐化，改变这个组织腐化的这个趋势，所以我们通过整合跟并购，当然这个也是赚钱嘛，对吧？因为新的项目你好去 evaluate， 不然就会说 Mask 到底怎么估值很难算。是你在这个过程中也提到过这个农村包围城市，包括这个数字农民，这个话的听众是谁？你希望就是改变他们什么样的思想？其实这个事情特别有趣的是，它本来是一篇论文。其实我的背景是我是计算机科班出身的，虽然我辍学，但是我在学校里该上的这些学都上了。这个不光是 CS， 当时 AI 也很火 ，AI Computer Vision 什么都有学啊，但我没有任何学术结果，因为我非常不好好上学。我唯一发表的学术论文是社会科学的论文，我没记错的话，这篇应该是在哪一次社科院的一个活动，还是中国美院的一个活动，然后他们要征集一个东西，其中有个教授，叫黄教授，也是当时跟我们有一些合作，现在也跟我们有一些网络社会年会合作，然后我就说，我随便写一篇东西吧，然后我就写了，他就选上了，选上之后我就跟其他的那些真正的做社科的人放在一起了。他们看完之后还觉得很有趣。我写的什么呢？我写的其实现在网络社会的这个状态，就像你说的东印度公司一样，就是东印度公司是代表了各种各样国家的意志的势力的延伸，荷兰东印度公司、英国东印度公司，对不对？那今天的腾讯就是中国东赛博公司， Facebook 就是美国西赛博公司，都是来殖民这个赛博空间的。赛博空间它有2类原住民，一类就是像我们这个年纪的，就是从小到大是玩这个学习机、玩电脑长大的，但更认同自己是一个赛博世界的遗老遗少啊。这第一种居民。第二种居民就是数字居民 AI 数字人、智能合约，它其实是一种居民，它是一个永续的东西，它有朝一日它会有自己的想法，还有自己的权利那简单来说就是我们被殖民了嘛，我们被殖民了，那我们就要反抗嘛。反抗革命就有很多种方式嘛，其中就包括农村包围城市嘛。这个农村包围城市说去做边缘人群的 Web3 的社交吗？在具体应用上来说，我们比如说我们其实很早就认为说不要去做被主流服务很好的人，就做数字游民够了。因为数字游民他连换个钱，他连找一下这个什么东西都找不到。他连搜一个币，你会发现他换 N 个这个社交网络，对，他要找一个 token， 他根本找不到。对，这个其实是他已经形成了一代新的文化，新的这个聚合。另外一方面，如果我们说农村包围城市，是说是这个在大家注意力涣散的地方去突破，去包围。对，这个也是一个点嘛。我记得很清楚，就是我们在做 Twitter 的合作跟整合的时候是17、18年。那时候是没有人提 Twitter 的，没有人提社交网络，没有人提 SocialFi，没有人提 Web3 社交的，
就整个行业里应该就我们一家，剩下可能都是学术研究。然后就很容易的就跟 Twitter 的高管就联系上了，然后说你要做啥？我说我要做这个那个，他说好，我支持你。然后最离谱的是到了22年，我们投了一个项目，后来也变成我们的子项目，就叫 Cent，是帮助 Jack Dorsey 帮助 Twitter 的 CEO， 现在退休了嘛，把这个推文变成了个 NFT。这件事情其实很大，因为你要想一个事儿，就是我的推文到底是我的资产，还是 Twitter 公司的资产，还是 CEO 可以控制的？他也没跟董事会汇报，就啪就卖了300万，然后就捐给非洲人，捐给非洲的 NGO 了。所以这就是这个农村包围城市嘛。对，就是你在农村先积攒势力，然后城市里呢，你就找同情革命的同情革命的富农阶级的代表，他就可能给你门一开，就说来我们进来吧，革命吧。对，就 Jack Dorsey 就是一个典型的这样的代表，这是我们一直在做的一个事儿。是，到今天为止的话，好像就是说，我们从大的这个数据来看啊 ，Web3 更多的还是在改造跟金融有关的这个行业，比如说这个数字黄金啊、赌场啊，这个换筹码呀。但是回到就是说，社交和媒体呢，好像还是一些轻 Web3 的 Web2 的产品，占主流，比如说还是这个 Twitter 呀，或者是 Telegram 嘛。你怎么看这个问题？你觉得就是说未来相当于这种 Web3 原生的这个社交，它未来会逐渐的占领现在很多轻 Web3 的 Web2 社交的这个领地吗？我觉得是这样，就是如果我们单独看这5年，因为Mask 是17年成立的，所以我们都已经8年了。如果单独看这5年，肯定是这样的。就像您说的这样，就是说都是在做 financial application，甚至在做赌场，在做 PVP。你看10年，你会感觉稍微不一样一点，因为这10年来经历了3次总统大选，对吧？这个 Trump 上任下台，然后这个他被封号，又到了这个 Biden， 又到了 Trump， 你会发现就连他这个川普上市公司只有一个。在发币之前，他所有的 cash flow 除了地产，他家里人地产还有信托之外，就只有一个上市公司。那上市公司核心的业务是就叫 Truth Social， 就这个移动应用啊。对 Trump Media Group， 因为我们跟这个公司是有各种各样间接联系的。甚至他用的一个底层技术是我们捐的项目做的。当然这都是公开信息，我也不点名是哪个的。那个时候你想一下，就是堂堂美国前总统都已经混到要找我们的开源方案了，你知道这个意思吗？就属于那种这个狗不理包子，然后网上搜一下，看听上去 Mask 捐的这个东西感觉挺好用的，直接用了吧，就这样的一个关系。然后中间有一个中间人，后来还差点撕逼，所以他没有遵守开源协议。然后我们就说我们去中间谈一谈。那当然现在他又这个重回宝座，对吧？但那个时候没有人理他，我觉得他来见恒大，许家印都没见，一个副总裁见的。对，所以这个从10年尺度来看，就连Trump不在任上的这4年，他也深刻的表达了社交媒体的这个力量。然后包括 TikTok， 对吧？就是这是2届大选的这个热门话题。这个先是 Trump 说要进，然后 Biden 说不进，然后接下来 Biden 说要进， Trump 说不进。你很难看到任何 financial application 或者 financial vehicle 达到这个层次的讨论，包括 Twitter 这个层次讨论，就被 Twitter 收购这个层次讨论几乎没有。你可能有些实业的还会有，比如实业我们认为特斯拉跟 Nvidia， 英伟达做显卡做芯片，特斯拉造车造机器人，这样实业嘛，他们会讨论比较多。大家会认为是美国新一代股票的这个中流砥柱，但是你其他之外全都是在讨论社交跟传媒。为什么呢？因为它的曲线是非常不同的。就什么叫曲线是非常不同的？因为 JP Morgan 在那个草莽时代，对吧？在美国的黄金时代、镀金时代，他那个时候已经是影子美联储了嘛，他这个 organized 的美联储嘛，你会发现他200多年到今天的这个 JP Morgan， 他最多就是做什么？他最多就是财长的履历很多是来自于大行或者是美联储的 chairman， 最多是这样。但是他没有能力去真正的出现像总统或者像这个振臂一呼千万人追随的这种情况这是因为他的曲线是一个缓慢上升曲线。咱们也是币安的前高管你会发现他的曲线是这样的，就是说做了一个很好的产品，
比如说 JP Morgan 他开银行，他就做了很简单的事情，他不乱搞，他不乱发币，他自己做足额储备，他做良心银行，他就一下子起来，在10年之内，他触到了政治的这个或者这个国家权力的一个边界上，然后他就200年是这样子，慢慢，但社交是和媒体或者传媒是这样的，就是说它可以像巴黎公社一样。巴黎公社大家都知道是左派革命运动的一个很重要的标志嘛，就把巴黎给攻占了，红旗招展了，然后最后这个外国联军把巴黎公社干没了。巴黎公社从来没有赚到钱，从来没有控制巴黎银行。巴黎公社把巴黎都包围的时候，巴黎银行在给外面批条子，这个谁来救我，我给谁钱。我们这里有黄金，我巴黎法兰西银行有钱，你们外国联军过来救我，当法监了。就这样的一个情况，他积攒了足够长的时间了之后，他第一天就直接这个掀桌子，他要闹革命了。他前面积攒很长时间，然后最后在1天之内完成整个决战。这就是社交传媒跟金融公司和这个传统商业的最大的区别。比如说我们看到 Telegram 也是很小，慢慢很惨，大家也都不注意它。直到某一天说，哎，这个革命怎么在用 Telegram？ 哎，这个运动怎么在用 Telegram？ 哎，怎么就连美国把红脖子占领美国国会，他们也要用 Telegram？ 对，所以你觉得是一个逆增长，对吧？它是一个逆增长。那为什么今天 Web3 是这样子的呢？因为在 Web1 跟 Web2 的时候，独立的、革命性的、具有自己的主人翁意识或者说主权精神的传媒娱乐平台试过，失败了。他们都劣化到，他们都降级到这个明星约炮，这种话题去了。对，这都我们都见证过，我们都对吧？就是在中国微博、博客当年不是吗？当年我小时候的时候还是很火的，因为我们是校友，好像以前见过几次，就是在上海的时候，那个时候他已经不火了。我小时候最火的时候是他刚从学校写博客嘛，论民主、论自由、论啥的，现在完全不可能发这种东西。那是博客的时候一个 Web1 的一个标杆，但后来就被自我毁灭了。就被这个更多的娱乐化内容毁灭了。接下来到了短内容或者短视频内容，就是不光是我们经历了，包括以下科技副总裁，包括那个徐明星当时在豆包吧，是吧？他也算是做这个 information gathering 的这个一个平台的 CTO，这都是当时第一代的这个开放社交网络的雏形。这开放文档、开放信息，要做开放的这个社交关系，很快就炼化成了基本上就在谈谁跟谁约炮，谁跟谁出轨然后汪峰又干了什么，对，很快就炼化完了。你不能说他是有意的无意，你不能说是不是有某些势力在引导他往这边方向，我相信有，但是我更相信的是什么？更相信的是，不管是中国还是美国的民众，他对于网络空间的独立运动跟主权运动，他没有受到一个深刻的民族记忆，就是革命不彻底。对，就像是我们在中东，大家会怀疑说这个革命不彻底，我们会在某些亚洲国家，包括日本，包括韩国，因为他的革命的记忆不痛彻心扉，没有痛到说你想到这个东西就说不行。很多国家是痛彻心扉的，因为它乱啊，就没事就军阀上来干2下那中国人可能记忆没那么深，对，但土耳其人可能会觉得国父凯穆尔说了，军人要维护世俗化，所以每个国家不一样。但在赛博空间这个大熔炉里面，中国社区、美国社区、欧洲的社区不一样。那直到什么样的痛彻心扉，就是你不管是支持红脖子，你支持民主党还是共和党，你支持 Trump 还是不支持 Trump， 你在过去的8年里面，你应该是痛彻心扉，因为你可能突然好好的，你签证被美国的移民局干没了，你可能是支持反移民的，突然你家人不能跟你团聚了，有可能你支持川普，结果莫名其妙他的账号没了，你要有这个 moment， 你会发现说哪里不对，对，你要改。然后这个势力跟这个思想积攒到足够的时间的时候，它会原地凭空拔起了一家1万亿美元的公司或者1万亿美元的一个协议，它没有任何的先兆，
它跟金融不一样，金融大家都觉得说中国人用不了平台了，我们要做一个更好的平台，我们要做一个中国人跟海外的人都能用的，就是 BM，我们要支持这个 tokenization。但社交和娱乐传媒也要有个痛彻心扉的领悟，然后突然在一夜之间就这个山头变换大王旗，总统换人了，你这个所有的过去的这些东西全都变掉了。最重要的是活着，因为 Facebook 跟 MySpace 有什么区别？没有区别，就是扎克伯格年轻，他在那个时候他有心气，他也没有钱啊，就 Peter Thiel 给了50万，对吧？但是那个时候在更前面创业的人，他没有心气了，他没有那个革命精神。至于你后面有没有革命腐化，那当然有啊，都成为首富了之后，都成为万亿富豪之后，就肯定享受生活去了。但那个时候，你如果没有那个精气神，你就会在那一年里面，或者在那几个月里面，你就失去了那个重要的那个时间点。所以我一直在开玩笑讲这个孙文嘛，其实我没有记错的话，当时孙文在丹佛洗盘子，他拿洗盘子有各种说法，他有没有洗盘子也是野史啊，有可能他根本没有洗盘子，但有一个说法是说他在洗盘子，然后突然外面说孙先生，孙总统说革命成功了，说啊，我都不知道革命成功了，然后就看报纸，那它是一个美国报纸啊，因为我捐了耶鲁一笔钱，我捐了一些学校一笔钱，我去看他们的那个东亚研究的博物馆，我就看当年的报纸，那都是美国人都瞎写的，你知道吧？就他根本不知道武汉在哪里，他觉得武汉嘛中国大城市，武汉都凉了，那北京立马凉，然后宋文看到，他也不去 verify。他也不是说我操这不是真的，他说革命成功了我马上走，然后就乘船了，当然那船很慢，1-2个月才到这个上海，也没有带钱也没有带兵，那就是下来的时候别人问他带了什么，带了革命之思想，是吧？这个其实最重要的是你在这个不连续的这个过程中间，你能坚持正确的方向跟正确的思想，然后其实会在一个瞬间城头变换大王旗。这个是我对于非金融创业的一个领悟。要熬着，要活着。另外，你要坚信这个革命会发生。我们自己的例子是，我记得20年的时候，好像 Mask 是1-2千万估值还在融一轮，2000还是3000吧，反正就很惨啊。然后其实我当时都不想融了，因为当时我自己也有钱，我当时说要不我自己出钱算了。但因为有些投资人也是我们好朋友，对我说好，大家支持。然后突然有一天，20年底，我的一个从事美国政治说客的一个朋友说，川普要凉了。我说我知道要凉了。他说不是，你看他推特。我说他推特还在。说你等一下，等2小时刷新一下，没了，号没了。然后突然一下子，所有的人都关注社交，然后我们就在2个月之内上了所有交易所，然后最高的时候市值拉到40亿美元。我都不知道谁在买，我就想说散户这么有钱吗？后面去美国碰到一些传统的老钱，他说你就是那个 Mask， 我当时没事干就买了几千万，后来赚了点就卖了。我说你买了几千万？说对啊，我就随便买了几千万。对，我说为什么买？他说太神奇了，觉得川普怎么能被删掉呢？对，我虽然投了民主党，但是我不支持，我也不能干啥，我就买你那个币。后来赚了点我就跑了，然后就是那个 moment。你会发现它爆发出了一个前所未有的力量。对，所以机会来的时候，你得在那里啊。对，你要坚信，对，你要洗盘子都行，反正就等人跟你喊革命成功了。对，好的，时间关系，我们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啊，就是这个你自己的话，其实从小其实是大陆华人，但后来呢，现在又是一个做得很成功的海洋华人，也经历了从 Web1 到 Web3 很多的风口。那对于这个往后的年轻人，你会有什么样的建议呢？或者说，如果你在今天才刚刚，比如说进入大学，你会给自己什么样的建议呢？不要被自己的物理的地理位置、家庭背景，包括自己教育背景所限制自己的想象空间。因为我是上海出生的嘛，不算典型的上海人吧。那我高中之后就在美国，后面又去了日本。我小时候家里是离上海火车站是你就乘个公交车就过去了，有一个上海火车站原址，现在变博物馆了。这个对我来说唯一的印象深刻的是什么？就是我记得我家里人是更老的一些家里人，我说是祖父、曾祖父、曾祖母辈是参加革命的，他就讲说
宋教仁就死在这里。对。然后我说宋教仁谁？后来就去图书馆查，宋教仁28岁，我没记错的话，宋教仁是那个中国国民党代总裁、代理事。他要把这个袁世凯干下去，不管是袁世凯还是谁啊，总之把他干没了。然后我当时就想说，哇，这好久之前的事情啊，1910几年的事情，一下子就到了2010几年，一下变成100多年前的事情，一下子又到了2020几年，又变成了110多年前的事情。我想说，其实你要对于历史，对于过去，你要有个了解，你会发现其实很多事情，就算它失败了，它也不是没有回响的。这是另外一点。第一点就是不要把自己限制住，想去哪去哪。第二点就是你要做什么事儿，就是说失败了怎么办？那没事儿，你还能被人打死不成？对吧？我们没有到这个级别，没人打我们。但是就算他失败了，你的回响可能会要在历史上回响100多年。对，要有大历史观，所以你就放心，就随便搞，努力去搞，只要对得起这个自己，对得起受到的教育。对，你就搞完之后失败了，大家会记得你。不要怕。对，反正现在，对吧？现在投资人也很弱势，亏了也没办法找你们。对，是的。对，好的，好，谢谢苏记，非常精彩的这个分享。对，谢谢。好的，今天的 Build It Up 就到这里，感谢苏记的精彩分享，也感谢各位观众的陪伴。如果你对本期内容感兴趣，欢迎点赞订阅，和我们一起探索更多的前沿话题。我是 Bill，我们下期再见。